然你现在回来了，就给我好好扛起当爸爸的责任。只不过跟你要点甜头，你却无情无义的把我赶出来。我只能用古乐君这三个字跟你保证，不管未来怎么样，我都会尽全力保护他还有小静的安全。他是我踏入疫情的最后关键。三立都会台30频道，每周六晚上10点，我的爱情不平凡。